歌手金我冰 solo 专辑《都市女子》中，因收录曲《都市爱》版权出问题，将延期发行。GYP 娱乐于4日下午通过官方 SNS 表示，金我冰 solo 专辑《都市女子》中收录曲《都市爱》版权出现问题，在问题解决前，该歌曲将会延期发行，即对金我冰专辑期待已久的粉丝们致歉。除了歌曲《都市爱》之外，主打歌《淑女》及其他歌曲会按照原定时间公开。另外，金我冰 solo 专辑《都市女子》将于韩国时间5日下午6时通过各大音源网站公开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